我们知道爱情是一种化学反应，在生物出现爱情这种心境后，体内激素水平就会直线上升，这其中有令人疯狂渴望的多巴胺，有让人拥抱幸福的内啡肽，还有增进信任和亲密感的催产素等。除此之外，还有一个非常重要的化学物质苯基乙胺，这是一个非常难得的神经递质，人的一生只会拥有一次。这种物质会在任何形式的恋爱开始后大量分泌，大概会在4到6年维持一个较高的分泌水平。至此之后，身体就不再会给当事者维持相应的激素动力，而这种激素的作用就是提升人对爱情的专注和痴迷程度。苯乙胺水平降低后，人类也就无法再体验到年轻时那种奋不顾身的爱情，所以让人忘乎所以的年轻的爱情，人的一生中只会有那么短短几段。而另外一种神经递质催产素，我们称之为长情激素，它也会被称为拥抱荷尔蒙，它会在牵手、拥抱、运动时产生，它会提升人的共情能力、社交能力和宜人性等。在哺乳动物中，一夫一妻的动物仅为3%到5%，而其中被人类研究最多的就是北美中部的草原田鼠，它们是终生一夫一妻的生物。学者通过研究发现，造成这一现象的主要推手便是催产素和加压素。加压素对于爱情的作用尚不明确，不过催产素人类研究的已经相当透彻。草原田鼠在伴侣死后会终生不再嫁娶，但是如果关闭他们的催产素受体，那么他们就会立刻选择再婚再育。草原田鼠是一个对婚姻非常专注的动物，不过性生活也没有我们想的那么专一，他们无论雌雄也都会有肉体出轨行为。大概10%的小鼠并不是名义父亲所生的，这一点和人类有些类似，都有较小的概率系当爹。催产素与专情能力相关性极高，德国几位学者在精神科学杂志发表了这样一个试验，他们找了86个异性恋男性，并给一部分受试者吸入催产素喷雾，较之于安慰剂组相比，吸入催产素的志愿者会主动避免与女性目光接触并保持更远距离。这个实验的结果表明，催产素会让人拥有主动抗拒诱惑的内驱力，相对来说，雌性哺乳动物的催产素水平会比雄性更高，所以从神经化学的逻辑来讲，女性会更加专情。不仅如此，催产素也会影响人的共情能力和宜人性，这也是幼儿教育和心理从业者女性会高于男性的原因之一。我们知道催产素是一种亲密激素，它会使生物拥有亲近他人，包括撸猫撸狗的欲望。如果催产素水平过高，也可能让人出现粘人的情况。同时，以上提到过的许多神经递质也在人格的形成过程产生了无法忽略的影响。在雄性生物体内，睾酮水平会相对更高，而睾酮代表着进攻性和竞争性，因为雄性要相互竞争保护领地，而雌性则更多的要从事养育和社会活动，这也是雌雄有别的底层逻辑。从千百万年之前，两性的行为偏好就已经在慢慢的进化路逐渐开始变得不同，